6月11日，电影《痞子英雄之全面开战》在北京电影学院曝光了影片的终极海报。导演蔡岳勋携男主角赵又廷一同亮相，为新片做宣传。虽然在片中赵又廷有着不俗的表现，但媒体们显然更关心他与女友高圆圆的恋情进展。那有没有做好打算做北京的女婿？那个段数太不高明了，上一个问题就听出来是个陷阱。对，没关系，至少你问了我第一个问题。那个我不知道，我再请教一下黄渤老师好了。之前有媒体爆料称，导演蔡岳勋在筹备电影版的《痞子英雄》时，换掉了电视版的男主角周渝民，所以蔡岳勋当天一上台就开始忙着澄清传闻。一直以来，有一些台湾的媒体报道在误传的一个概念，就是我们换掉周渝民这件事情，事实上不是啊。事实上，我们在原始电视创作完毕要开始拍电影的时候，我们是有了跟剧本原来是跟周渝民一起的，但是因为当时周渝民档期很满，他已经有两部电视和一部电影的档期在那，我们估算大概要拍了快一年。那当时的这个《痞子英雄》的这个电影的合拍已经开始，所以很多事情没有办法停下来，所以我们经过了非常长时间的协调，最后都没有成功之后，我们必须忍痛就是更改这件事情，要把这个原来的剧本放下，重新写了一个剧本，然后重新去创作了一个用类似于前传式的一种新的一个搭档电影，然后我另外创造了一个人来跟吴宇森搭档，然后才开始重新再做这个故事。据悉，原定于6月21日上映的《痞子英雄之全面开战》已经确定提档至6月19日上映，和同天上映的皮克斯年度大片《勇敢传说》正式开启暑期档大战。酷乐娱乐北京报道。